中国公安初三向以小三通的方式遣送10个台湾籍的诈骗犯到金门，并无依照过去的两岸共同打击犯罪机制。陆委会是表示不满，昨暗晡又阁无通知，佮甲3个嫌犯，互因家己坐飞机转来台湾。刑事局只好赶紧去松山机场带人。 中国公安初三用小三通的方式，无照两方共打机制，直接遣送10个台湾籍洗钱诈欺嫌犯到金门。加工初时按算用同款的方式，各等3个人转来台湾，去陆委会以诈骗身份伫码头动落来。无想到迄天暗时，中国公安和3个台湾籍嫌犯家己坐飞机到松山机场。另外3名能不能上传？ 决定权是在我方，那我们现在也在做查证的工作。松山机场转来这3人，是毋是就伫厦门码头，互咱方动来这3人咧？目前陆委会暂无回应。不过这3人要落松山机场，刑事局知影了后，紧急派员。其中1个人确定伫台湾无通缉身份，说明了后家己离开。另外2个人分别因为违反枪炮弹药管制，也甲过失伤害逃亡海外真久啊。目前已经送往北检等待执行。准讲这阵咱方嘛有要遣返对方的人犯，不过陆委会讲，两方因过 签署的共打协议，显然这阵对方因为政治障碍，无愿意执行。任何的犯罪协防、侦办或者是遣送人犯，不分国家，台湾都愿意在司法互助的前提下，一同来合作。也希望其他国家在协助打击犯罪、遣送人犯的时候，也务必要能够做到严谨，也要能够做到负责。民进党执政的这一段时间，两岸完全没有一个可以对话的管道嘛，很多既有的制度性上面的合作也会受到影响跟波及嘛。陆委会、海基会都还在啊，好，不要这个东西求来的接不住。 中国等人犯恐怕变未来常态，那样爱政府赶紧沟通，或者提醒对方试探的行为，然后应该设法把主动权提到转来。例如说，在遣送回来的时候，他一定也得通知，因为他通知完也必须得上传嘛，需要进一步确认人员，以及确认对方在处理这件事情的过程当中建立一套时间轴了而不是只是片面对方。 对岸在处理遣送之后，我们只能配合。根据陆委会提供的资料，到今年9月，包含拘留、起诉、审判中的情况，拢总873个台湾籍诈骗犯伫中国。陆委会爱对话，也是希望一旦照以往的固定机制。公司新闻采访报道。